这是我月薪3万的吹风机，这是我月薪3000用的吹风机，这是我生活费1000用的吹风机，同样能吹干头发，差哪了？高速吹风机之间拉开差价的核心就是风速和转速马达。便宜的这个风速仪实测确实风速上不去，只能靠高温烤干头发，还不如叫烘干机呢，又烫头皮，头发吹出来像枯草。月薪3000用的这个风速上来了，但是半烘半吹，没那么毛躁，但是也吹得很慢。月薪3万用的高速吹风机，主要是靠风速吹干，很快吹干，头发还很柔顺，那能不能他的钱买它呢？我直接推荐了康夫 F8 高速吹风机，因为这个国产品牌真的很争气，国外大牌品质，却只需要一顿火锅钱。先说风速，实测22米每秒，什么概念？要是车能这么转，6分钟北京到上海。用9级大风吹头是什么感觉？以前给老婆吹头发半小时都吹不干，还容易烫着它，现在直达发根，5-6分钟就吹干了，而且它内置了50次每秒 NTC 芯片，恒温校准，不用担心头皮被烫，安全舒适不说，夏天再也不用吹得满头汗。戳我的就是自从养了109，洗澡烘干的噪音就成了他的噩梦。康夫的这个吹风机声音就很温和自然，现在给他吹头发，你居然不抵抗，直接闲着了花3000买的宠物烘干机。家里有小孩的也不用怕吹风机意外摔坏，康夫 F8 暴力摔打也毫无压力，你只用担心你们家的瓷砖会不会被磕坏。5亿高浓度负离子，这还真不是智商税。负离子附在头发上可以产生电离子中和，头发自然更柔顺。一般负离子浓度越高，价格更贵，但是康夫却只要跟1/10的价格。外观也是年轻人喜欢的高级金属色，搭配流畅的机身，简约高级。趁最近618还更划算，这还不冲吗？